我是瓜皮儿，绿箭侠第3季前情提要。刺客联盟有着这么一个法则，那些触犯死刑的成员有权向忍者大师发起比武审判。古往今来没有人战胜过雷小谷，自然也没几个人勇于挑战。不久前马尔科姆利用反土拉迷惑了西亚，导致西亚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击杀了萨软。此举虽然不道德，却是无奈之举，自己已经成为联盟的刺杀目标，况且自己根本不可能打得过雷小谷，这才出此下策让奥利弗与联盟结仇。为了让妹妹能平凡度过一生，奥利弗主动背锅认罪，并向忍者大师发起了比武审判。手握联盟大权几个世纪，奥利弗对雷小谷而言不过是比寻常人优秀的孩子。在没有使出全力的前提下，奥利弗战败，被一剑刺穿胸膛，坠下悬崖。那柄剑则插在了奥利弗倒下的位置。奥利弗离开的第3天，京城的秩序交由迪哥和洛伊守护。显然，罪犯们对红色兜帽男并不畏惧，只能让迪哥扮演绿箭，利用爆炸剑的范围攻击掩盖自己的麻瓜剑术。就是这裆怎么有点紧啊？他们毕竟不是奥利弗，还让犯人跑了一个。奥利弗现在是电话打不通，卫星找不到，还好刚3天，伙计们也不是很担心他的安全。白天菲利西蒂照常上班，是不是给雷提供点帮助？晚上继续当起守望者。早前逃跑的罪犯也查了出来，男人是形成一个新帮派的成员，其头目名为丹尼，道上的人都叫他砖墙。1周前刚被铁山监狱放出来，现在小队得查出砖墙到底在搞什么猫腻儿。又是一天，依旧没有奥利弗的消息。现在只有菲利西蒂100%相信他还活着，连迪哥都做好了最坏的打算，单挑世界上最强大的刺客可不是过家家，这玩意儿谁去谁够带。另一边，砖墙对逃出来的小弟进行了审判，刚出来想低调点闷声发大财，这俩马仔反而当着星城警方的面枪击别人。砖墙的身体密度极高，一般的武器很难使他破防，这也是他呼风唤雨的原因之一。奥利弗走后，马尔科姆顺理成章地和女儿待在一起。除了每天练习之外，西亚干的最多的事儿就是等哥哥回电话。当爹的不忍心看女儿心急，只能派人四处打听消息，美名其曰我们是一家人。而那个被抓住的罪犯正在被庭审，为他辩护的律师简直就是睁眼说瞎话，不用想都知道是砖墙找来的黑心律师。罗饶把律师的信息发给了费利西蒂，利用通话记录找到了砖墙的地址。罗伊跟迪哥火急火燎地赶往现场，然而那里早就人去楼空，只剩下一堆烧制灰烬的证据跟一具焦糊的尸体。桶里刨了半天才找出一张写满数字的破烂纸条，这些数字完全随机，想摸清规律太难了。此时地堡大门不知被何人打开了，当所有人以为奥利弗回来的时候，楼下却只见到一个看见就来气的人，马尔科姆。他来自然也是为了确认一件事情，奥利弗到底还活没活着。但凡小队聪明点都知道，奥利弗如果活着一定会回电话，现在只是不愿意接受现实而已。而马尔科姆的话更是让他们遭当头一击。忍者大师从不关押犯人，大家民心涣散，都已经有隐退的想法，而罗若却相信他一定会回来。正如当年死而复生，当天马尔科姆便前往了圣地，不用单挑，自然不用徒手爬山。当他看到地上插着那把染红的铁剑时，表情瞬间凝固。刺客联盟的比武审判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忍者大师会将击杀对方的武器留在现场，以此纪念他们逝去的灵魂。他把这把剑交给了绿箭小队。马尔科姆清楚，这群人不可能相信自己所说之言，那么一切等验证完剑上的 DNA 自然分晓。退一万步说，即便当时没有立即死亡，如此高的峡谷坠落，怕是尸骨无存。马尔科姆虽然无耻，但讲情义。奥利弗如果战败，那意味着自己和女儿都将万劫不复。一夜过后，血液检测出了结果，99.997%的与奥利弗匹配，这等于宣告死亡。师傅陨落，身为徒弟伤心欲绝，毫不知情的西亚还希望他能找绿箭侠帮忙。罗伊只能撇开话题，这几天天气不好，瞎操心也挽回不了奥利弗，只能先把砖墙解决一下。望着这堆随机编码，迪哥觉得有点似曾相识，这貌似是铁山监狱里犯人的编码。挨个一查才发现，这些都是他们亲手抓进去的罪犯，而且无一例外都是街头打手，说白了就是一群职业马仔。想到这儿，迪哥拨通了菲利西蒂的电话，结果菲利西蒂秒挂，他正沉浸在悲痛中。因为这件事儿，他开始不想帮雷打造战甲，打击罪犯保护城市的后果他承担不起，也不想失去雷。雷变成这样完全是因为已故的未婚妻安娜就是被这座混乱的城市夺走，所以雷穷极一生想要保护星城。在他眼里，未婚妻大过一切，即便是菲利西蒂也没有资格提起。这边心态还绷着呢，就连忙赶回地堡工作。如果砖墙的目的是放出那些罪犯，那奥利弗这几年的努力都会白费。很快他的手下们席卷了档案室，
打算把罪犯们的信息全都带走。罗伊跟迪哥也在第一时间叫上昆汀出手阻止，杂兵还未清完，迪哥就撞见了 BOSS。 别看他是退役特种兵，碰上身体硬如铁的砖墙也是无计可施啊。当你连一个人的毛都伤不到的时候，再怎么拼命也是浪费时间。要不是罗伊过来帮忙，迪哥今天就得归西。这一战非但没有拦住砖墙，还挨了一顿战术鞭打。在罪犯和朋友之间，菲利西蒂选择了后者，所以他私自关闭了大门，阻断了迪哥两人的追击。打都打不过，追过去不是送死吗？以前那些反败为胜的核心都是奥利弗，现在他不在了，一切都不能正常运行了。菲利西蒂选择离职，不再去经历那些令他触景生情的东西。他第一时间赶到了帕莫科技。菲利西蒂的世界没有双标，他不帮小队，也不会再去帮雷。随着菲利西蒂的离开，迪哥也打起了退堂鼓。出枪时那天开始，迪哥的工作就是保镖，尽心竭力地去保护奥利弗的安全。可如今雇主挂了，自己还留在这有何意义？想起了平日里奥利弗保护他最担心他的场景，迪哥的眼泪忍不住打转。就在小队濒临解散的时候，罗罗把目光投向了萨若的遗产。当晚扛着甩棍去打击罪犯，黑色皮衣配金发，从此道上人称他黑金丝雀。同一时间，马尔科姆找到了女儿，用不了多久，联盟就会追上门给服务。现在得赶紧离开星城，永不回来。圣地之下，奥利弗完整的躺在悬崖下一动不动。在他不远处，有一名黑衣男子踱步走来。男人拖着奥利弗一路西下，远处一间小屋内，女人正在熬制草药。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后，女人开门看见了马西奥，而马西奥身后则是生死未卜的奥利弗。许久之后，奥利弗睁开了双眼，救活他的正是塔苏与马西奥这对夫妇。马西奥冒死去救奥利弗，也算是还清了当年的恩情。养了1个星期的伤，奥利弗才能勉强下体。幸好圣地极寒，奥利弗才没有流血身亡。以及奥利弗渴望活下去的意志，种种因素让他死而复生。香港一别，马西奥夫妇也未再联系。若不是奥利弗有难，他们早就分道扬镳。每天把各种草药当水喝，马西奥早已不再是当年的模样。现在他只是萨拉布联盟的一个影子。丧子之痛让这个男人失去了所有光明，悲伤与痛苦让他融入了黑暗。除了给奥利弗报恩，违背了意志，他致力于效忠刺客联盟。暴风雪结束后，马西奥将返回联盟。不管奥利弗跟塔苏如何阻拦，都影响不了他的决心。就在此时，联盟的人已经杀到，奥利弗跟塔苏迅速隐藏在暗处。忍者大师活要见人，死要见尸，为保兄弟和妻子，马西奥对自己人痛下杀手。这一行为无疑等于背叛忍者大师。马西奥掏出匕首割破脖子，既然事已至此，到时候只能跟忍者大师说奥利弗还活着。逃亡途中干掉了3名刺客并重伤自己，此刀划过，奥利弗的恩情他还清了。更令奥利弗担心的是星城，此时的星城早已不同往日，绿箭小队实力大减，罗若整夜未归，出去伸张正义，最后还得洛伊帮忙善后，因为挨了一刀，多少有点伤。别人都是实打实磨练出来的，仅凭拳馆学的3脚猫功夫，就出去学人家行侠仗义。罗伊也懂，现在情况特殊，妹子想出把力还能纪念一下萨拉，但这种实力出去会送命的。小队轮番教育是毫无卵用。菲利西蒂这边照常上班，每天都没精打采。自从决定不再帮助雷打造原子战甲之后，雷也把这件事搁到了一边。今天市长打算见他一面，共同探讨一下星城的发展方向。没一会儿，砖墙带人冲进市政厅，武力压迫下活捉了市长和议员。昆汀等人奋起反击，雷也赤手空拳打倒了一名罪犯，这才保住了市长。但参议员可就没那么幸运了。这件事之后，昆汀不禁怀疑绿箭侠去了哪儿，有些日子可没见着他了。后来从菲利西蒂口中得知，绿箭侠已经离开了，虽表一惊，却也是无能为力。罗若审问了其中一名落网的马仔，就凭他的这些关系，分分钟编造一个罪行，让男人生不如死。威逼利诱下，男人道出了砖墙的位置，叫上罗伊跟迪哥，3人准备前去拯救议员。接下来这波操作，你们保了吗？没保，一会儿还有加餐。这一行他们激怒了砖墙，一名议员当场去世。治安维持者营救失败的消息登上了新闻。看到金丝雀后，昆汀赶紧让罗若联系萨拉，他纳闷女儿为啥回来了不见见家人。罗若只能用100个谎言去圆一个。事后砖墙主动打来电话，要求跟市长谈判，而且要面对面聊聊，他不在乎多干掉几个议员。1个小时后，市长、昆汀和雷赶往了目的地。砖墙根本就没把雷放在眼里，雷自然也不惯他这毛病，光是砸钱就能把这货压死。砖墙的要求很无耻，用贫民区来交换2名人质。24小时内，他不想在贫民区看到任何警方或者是官员。这种无耻的要求给昆汀气得血压飙升，连忙掏出手机 NUTTERTOOLS， 他需要叫点高级武器了。
上头一致决定先退出贫民区的警力，让治安维持者们在里面进行营救。昆汀也没法反抗市场，而这次菲利西蒂和罗罗也选择归队，不能让奥利弗的努力付之东流。出发之前，罗罗变声联络了昆汀，金丝雀重出江湖，得给老父亲报个平安。昆汀也给了一个关键线索，其中一名议员随身携带心脏起搏器。罗罗强忍着眼泪挂断了电话。接下来，只要菲利西蒂能确定起搏器中的急救 GPS 即可。顺势找雷借了一架飞机赶路。雷没有多问，慷慨解囊，只求费利西蒂别出事儿。迪格拉着他们直飞现场。螺旋桨动静如此之大，也没有必要秘密潜入，进去就3个字儿：干。罗若依旧下饭，但他一声不吭。两人前脚刚救出议员，砖墙就断了后路。罗若为了给罗伊争取时间，选择断后，被砖墙一顿毒打，受了不小的伤才逃到飞机上。虽然险胜，但市长还是打算放弃贫民区。砖墙掌握了大部分市政要员的家庭信息，他不敢冒这个风险，而罗若只能假装撒软，继续蒙骗父亲。另一边，西亚也没有遵从父亲的意见，他偏要在星城待着，等哥哥归来。闲来无事跟低追小哥玩起了推拿。马尔科姆无言以对，父女俩秘密的谈话被罗伊听了个正着。罗伊威胁他别想利用西亚，否则我赌上一切也会干掉你。最后撂下一句话，如果哪天西亚知道 Sarah 死亡的真相，你怕是会永远失去她。思前想后，还是决定跟女儿聊聊。西亚的想法很坚定，你教过我要无所畏惧，要坚持自己的信念。我不害怕联盟，你也不应该害怕。此言一出，马尔科姆欣慰至极，他决定为了女儿留下来，管他什么忍者大师呢。西亚折返夜店，再次碰到低追小哥。小哥表示，听说你要离开星城了。听到西亚否定的这个消息后，小哥转身离开，悄摸的给萨拉布打去了电话。马尔科姆并不打算离开。我是瓜皮儿，下期见。